鱼钩做的小虫子你喜欢吗？喜欢的话可以认真观看制作视频。大家好，我是黑客，今天分享的是微型手工制作。先拿出一个鱼钩，用这细小的线全部绕在这个鱼钩上，不停的缠绕，中间再夹杂2根小鸡毛，一定要有节奏缠绕，再加一个长的鸡毛，按照一个方向对其缠绕。这道工具要有耐心，要缠绕的厚度达到前面珠子的厚度，手速要快，姿势要帅，千万不能让线断掉，要不然就会有毛刺或者脱落。马上快达到厚度了，所以说加快速度，这下要塑形了，不能太快。这种微型小昆虫制作起来本身就是比较复杂的，因为你要注意每一个细节，就比如说它的羽毛会不会掉啊，或者线会不会断之类的，然后再把最长的那一根绕着肚子绕一圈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出现虫子一个腹部呈花纹状。我觉得这应该属于一个没有翅膀的昆虫，也不知道什么品种，眼前的你们知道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这下把线头固定，用胶水包裹出一个透明状，多涂点，出现水滴状就可以了。这像什么？怎么看不懂？不停风干，不停涂抹，感觉用胶水浸泡了好几次了吧？最后彻底等待干了后，看一下效果，整体的话还是感觉差点东西。再调一个头顶部分，在最顶端涂抹，让头顶部分稍微有一个连接，这样的话我们看起来就更加生动一点。用针慢慢的调试，烘好干了之后就是这样。有喜欢的小伙伴可以在家试着做一下这种微型小手工。感谢观看，下期更精彩。